有，超有。原来你不喜欢？不喜欢，因为你算蛮清淡的。我不喜欢，但你的口味蛮清淡的。不是，我口味算重，但是它里面太油了。太油了，但是要有鱼，很奇怪。今天44分，5月5号，902千块超，402错。902区间快，4026408车今晚北回阳花莲的绿色尾鸭三分钟900行，902区间快车，时间44分，在瑞芳暂停。然后说太可怕了，暂停。然后跪下去，好可怕。哎，有一台车进来。940圈的，5月5号10:40，148车苗栗发车交通要瑞芳，零绿车要三分钟左右，这里区间的两列车分别在罗阳站石英巷。听说都变成微柔了，难怪要拆掉了。拆掉了，对啊。对啊，那边。太旧了。难怪哥哥说啊。太旧。但有些人觉得好吃。没有。哎，然后太油腻了。太油。太油。而且你不觉得奇怪啊？每一餐都有。好羡慕哦。但也没有到好吃到哪里去啊。对啊，然后无锅鱼呢。那温泉呢，哥哥？我没有泡过，我不敢进去。因为其实没有很干净。啊！原来你也是那一派的。难怪你是那个派别，不泡温泉。不是不泡，是那边泡温泉。哦，这样。哦。我来说一下。Where are you go? We want to go to the station. 十分钟。On down to Pei Fong Street. Pei Fong Street. Yeah, Pei Fong Street. Okay. 要不要来兼职向导？不行，33000，我还起笑。